大家下午好，欢迎收看呢这个礼拜的每周一股节目啊。那我们再来回顾一下呢，在6月30号曾经呢在节目里面推荐过的这个完美世界002624，那期间呢沪指是微涨0.23%那完美世界呢受到这个业绩呢这个利空影响的这个期间跌幅达到20%，那大幅跑输这个同期的一个市场表现。那么好，我们来看一下呢这个。当时呢，这个买入的一个建议那么当时呢，这个完美世界的一个买入建议呢这里是一个更新的一个策略当时这个买入建议呢，这个买入价呢是在20到这个22左右目标价呢是看33，那止损价呢当时是有一个20块钱附近的一个止损那应该说呢，这个期间的时候呢，这个完美世界已经是触发了这个所谓的一个止损价。那我们来回顾一下呢，当时的一个投资要点呢，当时是认为呢，这个第三季度暑期的一个手游流水旺季呢，那加上这个当时的一些这个手游新品的一个这个口碑这个推出来之后呢，还是反映的相对正面的。那在明天呢，这个它的一个重磅手游《幻塔》呢，会有一个第三轮的一个公测所以呢，当时基于这样的一个预期呢，看法偏正面那另外呢，就是它呢从2018年开始呢，整一个这个发展策略呢，就在做这个转型把一些影视院线的标资产呢给剔除出去。那么在主营的这个一些手游这一块呢，也是朝着。在这也是呢，通过2018年呢，相对行业低谷的时候呢，收购了不少这个工作室。那这些工作室呢，在近期呢一些产品呢开始这个在兑现出来。那么也是朝着一个卡牌游戏呢，加上这个角色扮演类呢，不断的一个这增加呢这个品类。那么与此同时呢，也是这个以内容为主导这个逐渐改变呢。为这个前期呢，一些以买量为主导的这样的一个局面。那么开始呢，是想这个以一个国内大厂的姿态呢，去做一些这个内容方面的一些创造包括 IP 这个 IP 原创的一些这个一些这个符合新时代消费这个需求的一些这个能够长期稳健的一些产品，而不是呢去追求一种短期的爆款那这个呢是在。这个业绩出来之后呢，实际上这个完美世界的一个董事长呢，有跟机构呢，100多家这个机构呢，有进行了这个沟通，包括呢，这个券商呢这几天也是出了很多的这个业绩的一些这个研究的一个报告吧那普遍的观点呢，都是认为短期的业绩不及预期呢，不改长期的一个正面的一个憧憬那这一次呢，触发了股价大幅下挫呢，主要就是今年上半年的这个业绩呢，在上个礼拜五是有一个预告，那么预告呢是出现了70%左右的一个同比下滑，那么大幅呢不及市场预期。那这里面两个原因呢，一个呢就是它的一款海外有手游呢在今年3月份推出，但是呢因为这个。表现呢，不符合预期。那在这个大概是一个月前呢，有一个这个关停的一个决定那么关停这个游戏呢，包括呢一些这个人员的这个遣散包括一些这个会员充值退费等等呢，这个以及前期的一些研发投入的一些计提损失呢，大概有2到2.3个亿这样的一个情况。那这个呢是一个损失的拖累，另外一方面呢就是。它的像《战神遗迹》跟这个《梦幻新诛仙》的一些游戏呢，在今年5、6月份呢集中推出来。那么游戏的一个收入呢，是大概要递延到3季度才有一个确认收入。但是呢，这个推广费用包括一些市场营销费用呢，是在集中呢是先在第2季度扣除出来的。所以呢，就带来了一个会计层面的一个账面的一个这个亏损。的一个扩大，那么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呢，就是2季度这个单季呢也是有一个业绩预亏实际上当季预亏的一个情况的。
啊，不过呢，这个后面这个市场也有沟通啊，看法也这个啊，就讲了过去啊。那这个股价呢，在啊这个裂口低开之后呢，并没有说啊封死这个跌停。那大概现在是呢，在19块的一个附近呢，有一个啊这个止跌的一个情况。那我们看一看呢，明天这个这个换塔的一个第三轮的一个公测呢，啊市场啊会不会进一步的一些正面预期？那近期呢，这个暑期这个手游板块呢是有一点异动了啊。那另外呢，后面还有 ChinaJoy 的一些这个游戏的这个新品的一些这个事啊这个活动啊，包括一些新品投放呢，啊以及我们参考三七互娱呢，第一季度也是类似的情况呢，业绩是亏损啊，但第二季度是新游戏的一个确认呢，是有一个环比的一个业绩改善啊，那么股价呢也是开始呢在底部回升上来。啊，那么按照这个来看的话呢，是现在这个买完美世界基本上是要看呢，下半年尤其是四季度呢到明年上半年的一个预期，来做这个判断。也就是说呢，这个第一上半年的一些业绩不及预期呢，我个人觉得这个情况已经是充分的反映在股价上面了。那接下来呢，换塔呢，当然它也是在9月份呢才会正式的跟这个一个公测啊，所以呢。有可能这个三季度的一个业绩呢，可能这个增长方面呢，还会有一定的一个压力，就要看呢这个战神遗迹啊，跟这个梦幻新诛仙的一个表现呢，能不能稳住这个业绩了。但整体呢，从估值角度来讲啊，现在也是比较便宜的了从下半年呢，应该也是一个磨底呢，逐步这个回升的一个看法，那留意一下呢，这个换塔的一个上线之后呢，会不会不及预期？长期来讲呢，就看这个云游戏发展会不会不及预期，那针对这个来看的话呢，这个更新了一个策略这个还是维持一个未来3到6个月，也就是下半年的一个筹码收集的一个看法。买入价呢，这个从之前的23到25的一个区间呢，下调到17到20块的一个买入区间，也就是现价的一个位置。目标价呢，从早前最高33呢调低到27到30块，那止损价呢放在这个16块。今天中午呢收在19块1毛7，预期市盈率呢是4倍7毛6那过去呢一年在18块4呢到40块6毛5的这个区间波动这个是对完美世界的一个回顾。那今天呢这个给大家这个稍微介绍的一个新的一个标的呢是叫中国长城00066，这个在深圳上市深沪港通的一个标的。那么为什么要这个讲这个呢？因为最近呢有一个比较新的比较热的一个题材呢，是叫网络信息安全这个题材。那么早前呢这个滴滴安全事件呢是引起了这个管理层的一些关注对于一些平台运营商呢在选择一些数据相关的一些硬件基础设施，比如说数据服务器这一些的话呢，是要有一些安全方面的一个备案的也就是说呢，要小心这个后门这个信息外泄的一些这个风险吧等等，这个形成了一个初步催化。那接下来呢，就是工信部呢也推了一些关于网络安全这个信息法后面3年行动规划呢，也是提到一些发展的市场这个目标要求那等于说这个板块呢，像申幸福这个卫视通这个360这个包括齐安信这样的一些标的呢，近期这个涨得都不错。那这个中国长城呢，作为国家队里面的这个领域的硬科技标的呢，我觉得呢也可以拿出来跟大家这个分享一下。那可能在后面呢有这个机会的话呢，可以进行这个适当的逢低部署。那它呢是内地呢网络安全跟信息化这个头部的龙头企业之一吧，那隶属于这个国家队中国电子这个旗下。那么当然了，也是在年初呢被这个美国这个政府关照认为呢这个纳入了这个黑名单那这一块呢是令到呢今年这个标的呢在3、4月份的时候呢是有一个进一步探底的一个情况那个跌幅加剧但分析来看呢，中短期这个实质性的影响呢似乎比较有限对这个经营层面来讲。那主要业务方面呢，是有信创业务、高新电子、电源跟这个10%报到的这个园区物业管理跟其他服务。那主要的产品呢，包括服务器这个个人电脑这个云服务节能电源
包括呢一些锂电储能啊，以及一些它的一些控股公司啊，甚至跟一些这个这个半导体设备啊，还有一定的一个研发关系啊。那投资重点呢，就是这对比较热门的题材了，这个网络安全跟信创啊这样的一个标的。那还有呢，这个同时也是CPU 这个国产化呢，这个芯片飞腾呢这个第一大股东那么是芯片这个国产替代最后呢就是我们知道近期这个科技板块呢，像一些科网标的呢，都受到比较大的打压。那在这个政策层面来讲的话呢，相对来说一些硬科技型的成长标的呢，可能后面呢会有一个这个受到资金风格偏好的一个机会。那回顾一下呢，中国长城它在2016年呢是有一个资产方面的一个重组了那从2017年来看呢，这个经营业务呢开始变得比较平稳。那整体来看呢，2019年到2020年呢。这个业务方面呢是出现了一个快速的一个增长这个同比呢是由2019年的10%呢放量到2020年的30%但这个是过去式。那当年发生那个去年呢，主要就是因为这个信创呢这个一些招标一些这个业务呢有一个放量那带动了这个业务呢整体的一个增长那包括呢一些这个服务器的一个需求带动电源的一个增长呢驱动的一个业务以及一些高新电子，比如说军工方面的这一些军事单位的一些这个安全这个网络安全的一些这个硬件设备的一个需求等等呢也是带来了一个量的一个这个飞跃当然了，这个从净利角度来讲的话呢，就表现得相对一般就是2017年呢。这个高位呢是在2018年那但2019年开始回落到2020年呢，居然是一个增收不增利的一个情况了这个整体的一个表现，这个因为有一些这个资产的一个计提损失一些这个成本的一个比较高这个等等的一些这个情况吧那盈利能力来讲的话呢，这种标的实际上这个商业模式呢，一般来讲呢也是比较弱那还是处于一个波动期吧。那整体呢这个净利率呢也是在去年呢，虽然说有这个营业收入的一个增长呢但总体它这个毛利水平呢还是出现了一定的一个下滑那包那个成本比较高呢，跟这一些这个有关另外呢这个净利率呢也出现了一个下滑，那也同比拖累了这个资产净利率呢回落，但在同类型的一个标的里面它算是比较高的了，还是维持在10%呢到15%这样的一个 ROE 的一个水平里面，所以从同类型的标的来讲呢，这个是还是一个不错的一个标的相对呢这个经营的也比较平稳一点，稳健一点。来回顾一下业绩呢，这个去年全年呢，像刚才说的，实现营收呢增长三成到144亿，那核心溢利呢是实现了4.96亿微涨了1.17%。那这里面呢，这个去年全年盈利来讲呢是接近10亿了但同比呢是一个这个倒退这里面呢大概有5个亿是政府补贴，那会扣除这一些呢，实际上这个真正是经营上面的这个盈利呢大概就5个亿左右那研发费用呢非常多有10亿的一个研发费用投入18%的一个同比增长。那毛利水平呢这里应该是20%几这个是有一点这个要看误的那这个去年的一个销售净利率方面呢这个全年呢还有14.71%同比，但现在刚才说的有一个回落。那负债率呢也是比较偏高的这里也是60%几这个也是一个要看误的地方。那我们来看一下呢，今年到了这个第一季度呢，实际上这个营业收入是继续呢保持一个大的一个增长，一个呢是信创的一个招标需求，第二个呢是去年一季度这个疫情的冲击下面呢它的这个基数比较低所以会增长。那但是这个盈利角度呢就是一种季节性的这个通常第一季度呢是有一个亏损的一个状态。那这个研发呢是75%的一个增长现在研发的一个投入非常大去到2.5亿。那这个因为要提前备货因为担心这个年初呢一些零部件不够呢，那它在这个经营现金流方面的一个输出也是比较大那像这个销售毛利方面呢是微涨这个1.64个百分点到20.43%
那这个资产负债率呢还是挺高的啊，66.28%。那去年差不多也是这样的一个水位了，60%几左右。这个也是这个行业里面的一个差不多的一个负债水平高的一个情况。那上面呢，实际上从财务来讲呢，这个中国长城呢，包括所在的整个板块呢，并不说是一个特别理想的这种价值型大家喜欢的这一种商业模式的一个标的。但是不要忘了，最近呢，整一个市场的一个风格呢，对那一些非常赚钱的价值股或者说商业模式很好的一些标的呢，实际上是没有多大的一个兴趣的，更多的反而是一些这个题材啊，这个热点啊，政策催化这一些主题型的，这个从跌幅比较大的有比较好的一些前景的硬科技的一些板块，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呢，可能呢也可以考虑一下适时的变通有时候短线阶段性呢也不用太过于在意呢这样的一些这个长期的一些问题如果说想跟得上这个短期的节奏的话那具体来看呢还要看一下它的一个业务构成了。那它这个业务呢，基本上三分天下了。最大的业务呢是高新电子这一块呢是占比收入呢47.46亿，同比增长呢在15%左右毛利呢相对较高16.89%。那这些呢主要是跟军工一些需求有关，就是一些军工单位呢一些这个安全这个网络系统包括硬件的一个搭建项目包括一些航天航空甚至海洋。信息呢，以及一些通信方面的包括一些水下电缆等等的一些这个电子相关的一些这个服务产品。那信息安全整机这一块呢，就是刚才说的跟这个信创有关的，包括一些这个服务器这个电脑等等这一块。那么营收呢是45.27亿，同比增长了63%毛利呢在22.23%。那还有呢，电源产品包括一些服务器电源这一块呢，它市场占有率第一，还有一些呢，像这个 LED 电源等等这些呢，那么加起来呢，在去年同比呢是增长14.55%，营收呢36.17亿那这个公司呢，主营业务呢还是在国内的加起来103.58亿占了这个大概70%以上，70%到75%左右的一个水平。好，那这个几个利好因素，首先第一个呢，就今年全年来看呢，业绩预期呢仍然是比较正面的尤其呢是，我们看到这个在去年一季度这个疫情的一个冲击下呢，实际上前面三个这个季度这个盈利情况都是比较堪忧的到去年第四季度呢有个集中确认，但这一块呢有一个主要是营收呢在去年四季度开始大幅放量之外呢就是这个一些计提呢，会通常在这个三四季度越来越多，四季度集中计提出来。那么看到呢，一季度的营收呢，相比去年呢，也是有一个快速的一个回升那么相比之下呢，后面几个季度呢，应该还是会维持着一个高营收而且这个净利呢回升的一个这种看法。那三个业务来看呢，信创业务呢，要预计呢，这个党政信创呢，这个大规模的招标呢，可能在6、7月份已经在进行。那金融信创呢，应该下半年会启动那一些通信行业的信创呢，也是近期有一些招投标的一个消息出来。那这一块呢，还是要完成一个国产化替代呢，应该是在今年年底之前呢，有一些这个指标任务要完成的。那另外呢，就是高新电子这一块呢，包括呢，在通信。新军种市场PKS 体系在特种装备领域的一个升级开拓自主安全业务。PKS 呢，实际上就是整个中国电子集团下面的这个包括呢芯片就是飞腾的 CPU 加上这个麒麟的这个操作软件操作这个系统加上的这个安全自主这样的一个所谓 PKS 体系呢，是要运用在一些这个信息十分敏感的一些关键的一些领域。那么这块呢有一些这个需求比较大。那电源领域呢就是现在这个在走高端国际化，那华为呢也是它的一个大客户了那2020年呢这个国内的订单呢去年增长11%那海外家电数嘛也带动16%的一个订单增速。那服务器这一块收入同比增长呢50.4%那今年来看呢这个后面的一些信息化5G 等等的一个建设带来这个服务器电源的一些相关收入包括一些这个家电这个数码这些需求呢，应该还是会随着疫情的一个复苏呢这一些下游需求呢有一个正面带动。
那第二个呢，主要是政策层面的利好啊。那在年初的时候呢，中国信创产业发一篇白皮书呢，这里面提到，解释了定义呢，什么叫信创呢？信创就是信息技术应用创新产业，核心呢是在于呢，要通过行业应用呢去拉动构建呢这个国产化的一些信息技术，软件跟硬件为底层架构的以及全周期的一个生态体系，简单一点呢，就是说，这些跟这个电子信息相关的所有的软件硬件呢，都要用国产的，尽可能用国产的去解决呢核心技术一些关键领域环节呢卡脖子的问题。这个也是在这个2017年开始这个中美方面的各种矛盾，包括华为、中兴等等事件的一些影响下呢，这个内地管理层呢下定决心要推动的一个产业。那么未来3年呢，这个白皮书说呢，信创产业呢将开始在重点行业8大行业，包括电信啊、教育啊、医疗啊、这个交通啊等等这个开始全面推广。那预期呢，到这个明后年呢，整个市场规模会突破3650亿元人民币，带动了容量呢将超过呢10000亿。那第二个政策就是近期的这个工信部发的这个网络安全产业高质量发展3年行动计划。那提到呢，也是差不多的内容，要增强呢网络安全，提高呢关键行业的基础设施网络，防护水平，包括呢能源、金融、交通、卫生、教育，就像刚才讲的8大行业等等。那这个工信部预计呢，到2023年呢，整个规模将会达到2500亿，年复合增长呢超过15%。那刚才讲的中国长城呢，它在去年呢，这个网络安全信息服务增长呢，实际上是大幅增长63%呢，到45亿。那它呢一个这个特点呢，就是拥有从芯片这个飞腾的一个芯片到这个端六计算机服务器包括这个笔记本平板电脑到云就是基于这个上述呢去建的这个在深圳有一个云服务的一个这个数据中心。那么构建一个核心自主安，通过一些这个核心自主安全技术呢，去构建所谓的真正的这个国产化的一些科技这个底座。那控股了天津飞腾呢是31.5%的一个股权。那天津飞腾呢这个 CPU 芯片呢，去年全年累计发货呢超过150万片，营收12.72亿，翻了这个大概6倍，净利呢是3.41亿那么它呢在桌面的 CPU 跟嵌入式的 CPU 芯片呢，处在国内领先水平。那刚刚呢，它的一个服务器呢也是入选了中联通的一个项目，意味着呢后面在这个通用方面呢有一个正面的一个这个机会。那还有呢，现在在90多个部委的31个城市呢均有部署服务器。那市占率呢低现在呢是开始逐步的进入到一些关键领域项目。那这些呢，就是像刚才讲的一些它的产品了，像服务器、数据中心这个服务器这个多路服务器这个一些偏高端化一点的，还有一些这个电脑等等。那第三个利好因素呢，就是在去年11月的时候呢，它是拟募集呢不超过40亿用于国产高性能计算机服务器核心技术研发产能提升等等项目。那包括呢一些芯片的一个产能等等那大股东呢也是计划认购呢，占比27.5%的一个比例。但这个呢现在还是要等这个通过，对股价呢可能会有相对的一个压力但长期来讲呢，对于经营业务的一个长期释放呢是一个利好。那飞腾呢未来计划发布呢7纳米到5纳米的一些产品目前产品呢主要还是集中在14纳米以上。那预期呢2024年目标是实现100亿收入那在这个前不久呢，这个打算呢分拆旗下呢长城信息这个创业板上市。那这个呢就是跟这个网络安全信息化业务相关的一个子公司了那我分拆后呢仍然有这个控制权那就是一个概念了。估值来看呢，这个彭博预期33.1倍5年平均32.5倍，现在大概运行在平均的一个水平了。那后面怎么样呢？要看呢接下来几天会发布的一个中报业绩。如果超预期的话呢，预计这个位置容易企稳那东财预期呢，后面3年平均 EPS 增长35%、21%、13%那这个过去12个月的一个这个市盈率38倍，可比公司呢，我们列举了服务器的一些龙头，像浪潮、曙光、紫光以及安全这个网络安全方面的启明、深信服跟 CPU 国产化方面的景嘉微以及这个麒麟系统的中软这个算一算呢。平均估值呢是大概67.47倍，也就是说呢，
凭这个中国长城呢最高的一个估值啊，我觉得可以给到50倍啊，在气氛好的时候啊，50倍甚至到60、70倍啊这样的一个位置上。当然，情绪差的话呢，就以这个浪潮啊为一个底界，大概呢是25倍左右。那目前上8倍呢，应该是一个偏中低位的一个运行了。部署策略来看啊，这个风险方面来看的话呢，小心这个留意中报业绩呢会不会不及预期，以及这个信创网安招标呢会不会不及预期啊？非同芯片推陈进呢会不会来到受到来自美国方面的一个压力？当然，美国呢现在主要打压呢这个华为，这个它的一些芯片了啊，那么反倒给非同芯片呢带来一定的正面的一个帮助啊。那还有呢，就是最可能这一块大家会讲讲啊，通常这个行业的一个盈利持续性啊，跟商业模式呢都比较缺乏吸引力了啊，所以还是偏一个政策题材催化的一个这个板块。那筹码来看的话呢，这个买入价呢建议14到15块，目标价看11，这个目标价呢看21哈，这个止损价呢我们放在这个12块啊，这个是12块。那中午收盘呢，在15.14块，预期市盈率今年是36倍，啊，过去呢在11到22块的一个波动区间，啊，维持一个中短线的一个筹码收集的一个部署啊。不过呢，今天刚刚跌破了这个20日线来留意一下呢，是不是盘后呢这个公告出来业绩也会不会有一个不及预期的一个情况，或者呢，只是因为今天的一个市况调整啊带来的一个这个资金的一个抛售。好，那么提到这个股份呢，没有持有啊，用于案例分析，不构成任何实际买入意见啊。这个有风险呢，大家需要谨慎。好，那我们下个礼拜的一股节目里面呢再见。